作者：月月一病例回顾，2岁的小明正在吃着核桃仁，突然呛着了，剧烈咳嗽。过一段时间慢慢不大咳了，后来就出现间断性咳嗽、喘息。到医院行 CT 检查，发现一侧支气管堵塞，在全麻下经支气管镜取出一大块核桃仁，这就是气管异物的典型表现。最近天气冷了，孩子在家待着，常常吃花生、瓜子、坚果，气管异物频发，几乎天天都有，有时一天收治好几例，五花八门，什么小东西都有，花生、瓜子、坚果，还有些小玩具零件、口哨等等。图片来源于网络。呼吸道异物是耳鼻咽喉科常见急症之一，容易产生严重并发症，甚至危及生命，必须特别重视。好吧，年龄一般5岁以下，1到3岁多见。异物常常是花生、瓜子、坚果类，一般农作物丰收的季节和冬春季居多。孩子在哭闹、大笑或者跑跳活动时，口里有含的食物突然吸气，看一下上面示意图，会因来不及遮盖声门，异物突然进入气道，发生剧烈呛咳、憋气、呼吸困难、气喘、声嘶、咳嗽剧烈，可引起流泪、呕吐。经过阵发性咳嗽后，约10到30分钟，异物如贴于气管壁或卡在支气管分支中不动，则症状暂时缓解；但体位变动后异物又活动，则重新引起剧烈咳嗽和呼吸困难。在主气管的异物向上撞击声门时，产生冲撞声门的拍击声。在咳嗽和吸气期末可听到。较大异物完全堵塞总气管时，则发生窒息。如异物落入支气管，早期症状同主气管异物落入支气管后活动范围小，因而咳嗽症状减轻。如果异物较小，刺激性不大，异物进入支气管，咳嗽和憋气症状会变轻甚至消失，有的可能病人数月甚至半年，但是会刺激分泌物增多，导致气道堵塞、肺气肿、肺炎，还有的患脓性支气管炎，表现如咳痰带血、肺不张、呼吸困难、缺氧。呛着异物怎么办？气管异物一般医生通过有异物吸入病史，再通过 X 线、CT 检查来确诊。1. 海姆立克法急救。若异物较大，卡在声门或阻塞主气道，发生严重呼吸困难，如不及时处理，很快就会窒息死亡。这种情况发生后，一般没有机会到医院急救，需要现场及时处理。通过海姆立克法急救，如果是3岁以下孩子，应该马上把孩子抱起来，一只手捏住孩子颧骨两侧，手臂贴着孩子的前胸，另一只手托住孩子后颈部，让其脸朝下，趴在救护人膝盖上，在孩子背上拍1到5次，并观察孩子是否将异物吐出。2. 咳嗽时严禁拍背。如果是小的异物进入气管以后没有出现窒息，家长应让孩子保持安静，不要哭闹。如果孩子咳嗽，不要阻止，有时通过咳嗽可将异物咳出，但咳嗽时家长不要开打孩子背部，以免异物移位进入呼吸道的异物。切不可用手去掏，也不要用大块食物强行咽下，尤其主气道异物应尽量干净状态紧急送往医院处理。3. 手术取异物。1. 小儿气管系电子支气管软镜难以取异物，主要通过硬支气管镜取出，这需要非常有经验的手术和麻醉医生才能确保安全，风险极大，一般采取全身麻醉。通过硬支气管镜先经喉镜辅助将声门放入气管，可以看一下第1张示意图。头部需要极度后仰，保持气道呈一直线，下面就是需要的手术器械。这个过程可能出现气道痉挛、出血、气管破裂、气胸、缺氧难以处理等各种严重并发症。脑部缺氧超过4到6分钟，不可避免的会发生后遗症。小儿气管异物太危险，关键在于预防。首先要教育儿童，不要把小玩具等放入口中，进食时避免谈笑、哭闹或打骂小孩，不要以吃止哭，改掉边走边进食或边玩边进食的不良习惯。最好不要给5岁以下的儿童吃瓜子、花生、豆类等食物。小孩服药片时最好将药片联系再服，不要在小孩哭闹时便向口内塞，以免吸入气管发生危险。本文已获授权，不得以任何形式转载，否则将做侵权投诉。作者介绍任岳毅，男，副主任医师，医学博士，院突出贡献专家，10家岗位能手，心血管麻醉科副主任，中国心胸麻醉学会非心脏麻醉分会委员，擅长各种常见及复杂先天性心脏病、胸科疾病的手术，各类儿科手术麻醉及监护。目前负责医院心脏中心和耳鼻喉科、口腔外科手术麻醉，最低先心病体重0.8公斤，负责气管异物、食管异物的日间手术麻醉。1对1咨询，请关注公众号母婴家庭课堂，点击菜单栏微咨询即可获得。